能让你快乐事情少之又少。我很希望我身边的人很快乐，所以我把这种想法能够带到我职业中。我不想当拍摄者，我想当镜头前面的那个人物。好的，这么笨的垃圾场下，出家了。Oh my god！ 我喜欢表演，如果你们让我坚持考公务员，好，我可以考，没事。但是这样的话，对于我来说是一点意义都没有。动要过，觉得哎呀，是不是太苦了？刚开始培训的时候，你没有一个几乎没有被拉伤过，但是你站在舞台上，你面对观众，累是不值一提的。你要去做一件事情，一定要把那种自信，把那种勇敢拿出来。我觉得我的梦想实现了，登到了西藏艺术那个最高的舞台。